好，我是自由式滑雪运动员谷爱凌。自由式滑雪是要挑战自己。说着一口流利的中文，中美混血滑雪女将谷爱凌，由于妈妈是北京前滑雪教练，她从三岁开始便接触滑雪，九岁时更拿下全美青少年组的滑雪冠军。I think one thing that I'm really proud of right now that I'm doing is participating in all three events and not really feeling like I have to pick and choose between them. I think it's 大型空中滑雪项目半管和斜坡式就是谷爱凌拿手的三个项目。她从2019年开始代表大陆征战各大滑雪赛事，一共拿下十面滑雪奖牌。年仅18岁的她，以亮眼的滑雪成绩加上姣好的外貌，无疑是2022北京冬奥会的颜值担当。高大壮硕的身材，来自广东的彭俊岳在北京冬奥会参加雪橇项目双人级团体接力赛，而他在2016年入选大陆国家雪橇队后，于第14届大陆全国运动会中夺得两面金牌，为广东赢下历史上首面金牌，也让他成为冬奥会的另一位焦点。冬奥开幕式压轴点圣火在晚间10点左右登场，作为最后一棒的两位运动员象征接班的大陆新世代选手，其中21岁新疆维吾尔族的越野滑雪运动员迪尼格尔伊拉木江，除了18岁在国际雪联赛事中就曾夺下银牌，他曾经在2018年远赴挪威训练长达三年的经历也让他备受关注。这次北京冬奥，他更向世界喊话，期待能站在奥运会的颁奖台为国争光。记者谢海宇报道。